你们知道我们的工作吗？不知道。我是会弹琴吗？当然了，一定会弹琴啊。你们会唱歌吗？我们不是会唱歌，我们是很会唱歌。你们有去高雄是唱什么？没有看到他的头发跟他一样。我们唱什么？你们唱的哎呦，你们一直唱歌。唱不上去，唱上去。